这名女探员突然发现身边的飞行员似乎有什么异常，但她并没有声张，而是询问男人认不认识一个叫肯恩的飞行员，还表示上周是对方送自己来这里的。Janikowski. Oh, sure. Great guy. 见对方一脸正经的胡说八道，女人知道自己猜对了，因为那个叫肯恩的飞行员根本不存在，于是趁对方不注意率先出手，但不料男人早就有所准备，两人迅速扭打在一起，可他根本不是男人的对手，不仅被对方卸掉了武器，甚至还被打晕了过去，而机舱内的另一人被眼前的一幕吓得不轻，但殊不知这一切的危机全都是因他而起。3天之前，探员凯拉奉命赶到阿拉斯加，逮捕了一个名叫温斯特的男人。因为此人是指控黑帮头目莫迪的核心证人，所以凯拉不敢多做停留，直接在当地找到了一架私人飞机，打算立刻赶回洛城交差。但黑帮显然不会让温斯特顺利出庭。没过多久，飞机的驾驶员到了，在简单的确认了一下两人的信息之后，飞行员开始控制飞机脱离地面。然而让凯拉没想到的是，伴随着飞机升空，他们的危机也开始。很快，飞机到达了一个气流平稳的高度，飞行员打开了自动驾驶，然后和凯拉有说有笑的聊起了天。但这时温斯特却在驾驶位的座椅下发现了一张执照，好奇的他调整姿势，用脚将执照拖到了面前。但下一秒他的表情就变得紧张起来，因为执照上的照片根本就不是眼前的飞行员。简单的思考后，瞬间想到了什么，于是开始手舞足蹈的呼喊凯拉。但由于凯拉戴着耳机听不到声音，他便用嘴巴扯下了衣服上的扣子，并吐向了凯拉。Hey, What was that? I need to talk to you. What? 由于不能直接告诉凯拉自己的发现，所以只能说自己的东西掉了，希望凯拉过来帮忙捡一下。但凯拉没有听出他话里的深意，直接让他住嘴。而温斯特并没放弃，又说自己不舒服，要求飞机掉头返航。飞行员听后以为他晕机，便递给他一个纸袋。然而就在转身的时候，凯拉注意到了他身上的血渍，瞬间想明白了温斯特的用意，于是在保持镇定的同时，开始从男人的嘴里套话。随后就有了故事开头的一幕。Oh shit! 天生的劣势让凯拉根本就不是男人的对手，很快就被对方打晕了过去。男人用扎带控制住了凯拉，而他正是黑老大莫迪请来杀温斯特灭口的杀手。因为温斯特曾是莫迪手下的会计，他做的那些糗事温斯特一清二楚，所以一旦温斯特上了法庭，他将永无翻身之日。而温斯特为了活着，承诺愿意用100万买自己的命，但杀手却对他的这笔钱不为所动，因为莫迪支付的更多。然而就在两人讨价还价的过程中，苏醒的凯拉已经偷偷从腰间摸出了电击枪，两人谈判不成，温斯特还被对方狠狠地揍了一顿，并被警告要他老实点。接着转身走向了凯拉，打算先干掉凯拉后再慢慢收拾温斯特。可就在他准备用扎带勒死凯拉的下一秒，然而就在两人纠缠的过程中，凯拉不小心碰到了飞机的方向舵，瞬间整个飞机开始朝着地面一头扎了下去。此时的两人依旧扭打在一起，旁边的温斯特着急坏了，眼看飞机离地面越来越近。这时凯拉终于推开了杀手。 Get up! You gotta turn around. You gotta pull on the things. Oh my. Ah! 幸亏反应够快，最终有惊无险的逃过一劫。等到飞机的状态平稳之后，凯拉学着杀手的样子打开了自动驾驶，然后两人合力将杀手拖到了机舱后面，用扎带死死地将其束缚了起来。为以防万一，还用温斯特脚上拆下来的脚镣加固了一道。随后凯拉又回去接着驾驶飞机，但由于他并不是专业的飞行员，所以现在的情况依旧严峻。为了尽快脱离险情，凯拉开始呼叫地面的控制中心，可他们现在身处群山之中，信号极其不稳定。虽然联系上了地面控制中心，但根本听不清楚对方在说什么。于是凯拉想到了自己的卫星电话，并顺利打给了上司。 Oh God! Oh, thank God! 接着凯拉将身边发生的事情告诉了上司，上司听后非常的震惊，但还是安慰凯拉保持冷静。由于自己无法有效掌控飞机，所以上司打算帮他找个飞行员，远程协助他驾驶飞机。到目前为止，似乎一切都在朝着好的方向发展，两人紧张的情绪也缓解了一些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他们的眼前却突然出现了一大片白雾，两人再次紧张了起来。下一秒，白雾消失，眼前出现了一座大山，情况危机，可操纵杆却意外锁死，根本没法执行有效动作，眼看就要撞上了。这时温斯特突然本能地关掉了自动驾驶，操纵杆也重新有了反应。凯拉立马使出全力拉动操作杆，而他座椅下掉落的匕首也随着脚步滑了出去，并被杀手用脚挡住。 Come on! Ah!
说实话，这个镜头不那么科学，但导演说可以，那我们也就不纠结了。又一个危机被两人化解，而杀手也抓住机会，打算用那把匕首做点文章。接下来的一段时间，飞机飞行平稳，两人也坐在一起聊起了天。但下一秒，温斯特突然尖叫出声，因为他看到了海岸。凯拉立刻将电话拨给了远程引导他的飞行员，这对他们来说无疑是个好消息。飞行员让他们寻找参照物，以便确认离降落点的距离。温斯特拿起望远镜观察，发现海边的沙滩上有一艘废弃的轮船，对方根据船只的名字给出了距离，还有大概30分钟的路程。听到这个消息的两人相当的兴奋，这是他们一路上听到的最好的消息。但殊不知，此时的杀手却露出了邪恶的表情。于是，在下一秒 We're gonna get out of it. No. You ever see a face turn this color before? Huh? 这下完蛋，两人重新被拿捏，武器也被对方抢走了。而温斯特更惨，又被对方捅了一刀，情况立马变得异常糟糕。此时的凯拉也已经在窒息的路上。温斯特见状，忍住疼痛，将刀从身体上拔了出来。脱险的凯拉直接扑了上去，拿起灭火器对着杀手的脑壳就是一下，不重不轻，刚好够让他睡着。随后凯拉用灭火器帮他的身体降温，又打开了机舱舱门，将里面的烟雾全部放了出去，重新拿回自己的武器。但此时的温斯特情况并不乐观，那两刀离他的心脏很近，流了不少的血，但凯拉也只能帮他暂时止血，没有其他更好的办法。好在没过多久，他就在不远处看到了一条跑道。于是，在飞行员远程引导下，凯拉准备降低速度，开始通畅。杀手看到这一幕，知道自己快没机会了，于是强忍疼痛掰断了手指，将手从手铐中拖了出来，又一次起身冲向了凯拉。Deputy, okay, even out. You're drifting. I ain't going to no prison. You hear me? Deputy, you copy? You're drifting off course. You need to even out. 这次凯拉没有手下留情，直接朝着他就是几枪，随后继续稳住飞机，朝着机场晃悠而去。眼看就要降落了，可这时飞机却突然熄了火，他的燃油用完了。但这样的情况对他来说反而是好消息，因为这样就降低了飞机着陆时燃烧的风险。可凯拉并不是飞行员，所以这种没有任何保障的降落依然非常危险。显然，真正的挑战才刚刚开始。经过一番激烈的颠簸之后，飞机终于停在了跑道外的沙地上。凯拉有惊无险地挺过了这一段，温斯特也得到了及时救治。但就在他收拾好情绪走下飞机之时，却注意到一个眼神怪异的光头走进了温斯特所在的救护车。于是他毫不犹豫地起身冲了过去。这下算是彻底解决了眼前的危机。What the fuck? 插翅难飞是2025年最新上映的电影，由马克·沃尔伯格主演。这部融合动作、惊悚与犯罪元素的电影，以一场高空密闭空间的生死对决为舞台，将人性的挣扎与险恶推向极致。正如片名“插翅难飞”的隐喻，主角不仅要对抗物理空间的禁锢，更需挣脱内心的枷锁。此剧结。